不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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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安安各位观众，我们昨天到底玩到哪里了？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昨天到底玩到哪里了？大家安安，我们现在玩的是一款叫做《逆转裁判 3》啊。我前段时来到了第二章节的最后一个部分，这个游戏呢总共就四章五章还是六章吧啊，我们现在已经玩了一半了，应该明天就可以换战场女武神飒爽登场。好，我们稍微来前情提要一下啊，我们上一次呢就是玩到了这个肃静，这是怎么回事这里啊，那我们来继续下去。爱岛呢，爱岛目前休息中，那根本不是爱岛啊，那是劳改岛啊，太恐怖了，那个岛竟然在那个岛里要一直疯狂的工作。我们把这个视窗调一下，好，就调成这个样子啊，我们要开始进行游戏了。 Let's go， 第二章最后阶段，高潮在线推理。按照现行法律，杀人犯是可以被处以极刑的啊，这是我们2004年的法律了啊，跟现在有一点不太一样，请大家回忆一下昨天的审判。哦，原来哦，这个就是他昨天会说自己是大盗的真相了。那个不在场证明，也就是当时他正在高龄屋偷那个罐子。看来时间应该也快到了啦。我们的高潮在线推理在此结束，我们现在接下来要做的就是去把隔壁棚的名侦探把他抓回来啊。这个名侦探的案子已经惊动了整个日本了。比26度，为什么今天这么早开呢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今天这么早开，可能我想早一点把陈部堂解决掉了。我在想，我们还是照着一天一章的进度来解决这个游戏。目前是来到了第二章，今天看看把第二章打完要多久。哇，虽然这么说我的判断将会决定优作的命运。这个代志我应该这么做吗？就是说灵光乍现组字，组出了一个。刚才的声音是，不要犹豫了，陈部堂。喵喵喵，这个声音是千寻老师。好久不见的千寻老师总算是在我们的回忆篇中再次登场。哼，这就是你的抉择吗？好吧，我批准了，那么我们暂时休庭20分钟。这就有点奇怪了，不是就只有你一个法官吗？怎么还可以有隔壁棚的？那我们要去隔壁棚把这个名侦探给带回来了，看一下隔壁棚的法官长得是什么样子。隔壁棚呢有亚内，
隔壁棚好恶心啊，两个人竟然在互相吹捧，哎，跑啊，不一样的法官呐、啊。这里呢是一个头发比较多的裁判官啊，胡子倒是，这个是法官的基本造型吧。就在法官要敲下他的鬼压的时候，陈步堂跑了出来。准备多。哔哩哩哩，哔哩哩哩哩哩。西西完全不能少。哔哩哩哩哩哩哩，哔哩哩哩哩。啊，这个人根本就不是怪盗，他是一个豺狼犯。西西少没有。一公下跪。待续啊！我们今天的实况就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怎么会待续啊？怎么在这里可以存档的？好，那我们继续下去，来看看到底能不能把这个人抓回来了。同日的下午12:14，地方法院的第四候审室。这一来啊，真的是高速破关嘞、欸！破关的速度竟然可以如此的令人惊艳。司法小姐，我也想不通啊，为什么名侦探要毒杀这个毒牙？这个叫什么？毒牙社长。不错啊，不错啊，我跟胖的感情都不错了。第六法庭啊，我们再次回到了第六法庭。好了，现在本庭继续审理。没想到哦，像你这么有身份的人哦，也会做出这一种举动啊！哦，很抱歉啊，就算我智商太高，也很难理解你们这些话啦。这枚高贵的红宝石锈迹哦，正闪烁着我的睿智。破！啊，9月12凌晨1点哦，独岛黑冰会被人杀害了。那个时候，我们来问一下这个名侦探到底在哪里？名侦探首先呛了一下这个老头刀。BGM 没下来。阿南 SR Liquid， 离合离合。证言开始啊，我们把他从隔壁棚抓过来，要来听他的不在场证明了。嘣嘣嘣！我身为一个怪盗，偷了那个破罐子。虽然这件事很麻烦，但是又很简单。虽然照片不会说话，但是作为证据，它是无可辩驳的。看起来问题就是在这张照片身上了。这张照片哦，该不会是中午12点拍的吧？或者是前一天的12点拍的？一个蠢材是永远不会知道自己为什么那么愚蠢的啊！好好学着聊天室，他正在对你们说话。我们对他的不在场证明哦，根本是胡乱的啦，让我来一一破解。
又是一个看图说故事的时间了。这个游戏哦，因为那个游戏的那个时候游戏的容量没有那么大了，没有办法做动画，只能这种看图说故事啊。哼，你想说那个人不是名侦探对吧？应该是没有同盟啦。那就对了，果然是有同盟的啦。RX7382788 啊 ，YZ 你好，感谢订阅，啾啾啾！啊，没有错，你订阅的这一台啊，就是史上最欠订阅的实况组啦。嘎的这一台啊，请你们一定要多多指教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动起手来却很麻烦，指的是什么？哦，这个算起来哦，是20年前的事情了。然后这个预告数量是在10年前提到的，所以他是在接手了警卫之后呢，才发出预告书的。そうかそうか，真的是很恶劣的行径啊。觉不觉得有点而奇怪呢？这一位侦探似乎对那个汉子很得意啊。虽然真宵感觉到了有一点奇怪，但是这怎么办呢？这一句有很怪，弄不对了，时间被你动过手脚了啦。好，我们来试着找一下有没有什么其他的疑点。如果是真的啊，他就不可能把这个社长给杀害了，绝对是有同伙的。有两种可能啊，我们的主角跟我说有两种可能，要么这个怪盗是假的，要么这个照片是假的。来看看我身上有什么武器。首先我身上有他的证词，还有工作记录。没有错啦，这一台哦，不止欠订阅哦，抖内也是很欠的啦，大家一定要好好的攻击我啦，用钱砸死我，please，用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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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感谢这个山姆罗斯1383大哥，感谢感谢。妈的！决定性的证据哦，窃盗哦，窃盗罚钱啊，杀人处以极刑啊。好，这个时候我的眼睛一暗，让我考虑一下案发当夜的状况。当时的仓库以及在那里拍下的这张照片，真的什么疑点都找不到吗？有疑点啊，这张照片绝对有疑点。某个地方看起来就很不一样啦，我已经看到了啦，没有那个小金人啦。哈，可恶的地方，忘掉了。Right here。是的，你可以在第六天之后退订，然后再重新订我一次啊，这样子哦，我还是可以接受的。
那个什么白白的液体，你是这个眼睛不太好，那个是粉红色的液体，那个是血迹。啊，和当晚地下仓库的情况相比，有某一个东西不见了。哎呦，我就知道是这么一个东西啦。那么就请你说一说吧，除了油漆之外，还有什么东西应该被拍下来的啊？叫做。奇怪，我身上的盐蛋也太多了吧？太多了吧？至少有20个盐蛋哦。啊，就是这个黄金雕像。这个雕像呢是在那一天的白天送到的，那个黄金像正好可以遮住那个油漆啊，所以他就把它放在了那一个收藏。这时候 BGM 就上来了，我们的高潮在线推理要开始了。啊，那个欧巴桑的雕像哦，正放在一个不起眼的角落啊。有个人为了某个原因，在案发当夜啊，刮了这个石像，我可以证明这一点啊，太简单了。问题是为什么要去搬走这个石像啊？就是为了跟那个照片哦重合啦。哎，太简单了，就是这个傻子。移动雕像的就是这个名侦探。其实哦，原因很简单啦，当夜留在地下仓库的就只有他一个人，确实是很 simple 啦。现在哦，终于是要来一决胜负了啊！就马上点他。你是怎么想的，证人？他是出于什么原因才会去搬动这一个东西的？果然哦，就是为了模仿这个照片呢、啊。这张照片中其实隐藏着一个很大的谎言，就这个照片根本没有日期。黑白熊哦，黑白熊开太多班级审判哦，也是。就是这个。这个黄金像是从何时开始被放在大门旁边的呢？真的是很猛啊！哎，不好意思啊 ，J 师傅 ，J 起来 ，J 起来，让 J 师傅带领你们通向啊最后的真相。这个侦探哦，当时觉得就有一点措手不及啦，竟然在意想不到的地方出现了一个奇妙的东西，竟然有一坨黄金啊挡在了门口。但为啥这个照片可以预先拍摄的、啊？他们照片都没有日期的、欸。等一下，西老高，难道你忘记这个了吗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忘记了哪个啊？啊，西老高果然是忘记了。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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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
了一个暴击出来。没事没事，桌子很坦的，桌子哦，你可以大概有几万滴血吧。咦，好快哦，中死哎，还被嘲讽嘲到死。这个隔壁这个格朵是不是因为？哦，我还以为他是因为业绩不好，所以没什么经费在放他的音乐了。想不到啊，音乐马上就出来了。安多尼亚945，感谢订阅，啾啾啾啾！哇！啊，感谢你的订阅，我决定啊，现在去拿一杯水，让你们欣赏一下我们格朵的美颜。他喝第几杯了？他已经告诉你了。嘣嘣嘣嘣嘣嘣！我也拿了一杯咖啡过来。每一场审判中，他一定会喝下17杯的咖啡，还有6杯，倒倒来。来喝一杯吧，朋友。其实呢，我这一天呢，把这个234章哦都破完之后，我们也可以玩一下英雄联盟的。讲的是，浓沉香。我讲的当然就是可能性咯。一个男人哦，如果总是把差不多当成单，他是永远都要假赛的。我们来听他说说当时的情况吧。你要当分子哦，嘿嘿，你懂的，当分子哦，一定要那个的啦。他接受这个防盗委托是20年前的事情了，箱子被装在罐子中，唰啦啦，放在了地下仓库。或者听说里面是个贵重的宝贝，所以在10年前发出了预告书。人家那个是哦，美式黑咖啡啊，就是长这个样子的。他说的这些情况大部分都已经公布过了，说不定从他没说过的地方可以找到什么线索吧。好，我们来看他有没有什么没说过的地方。那是当然的。哎呦，他那个是正统的啦，正统的美式黑咖啡就是那个样子的。嘿，就是这一句，这一句哦，有古怪啊！这是 VOD 啊，不对，这种就是 VOD。我现在是来到了2004年的这个2004年的时代了，来跟大家做实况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这是这一个时代最高等级的游戏了。6A级大作啊，你看有着极好的分辨率啊，人物的配音呢跟那个背景音乐哦，都是相当的高级啦。浩克先生，感谢订阅，啾啾啾，恭喜你成为神魔。这倒是头一次听说啦。对，直到案发当天之前，我都没有找到机会打开看一看，来看一下。之前没有见过罐子，你是这么说的？哎，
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，我已经看到了。また。是的，真没想到会拍到这张照片了、啊。他发的预告书哦，讲的根本就不是这么一回事啊。我绝对是可以把它揭穿的啦！赢了，大家可以先准备追起来了，我已经赢了。哦，应该是最后一句。我告诉你哦，最后一句哦，有问题啦。怎么第一次得到这个罐子，他就不是第一次看到？你看他的预告书我是怎么写的？来，我念给大家听啊。看错了啊，好好保护那个布满斑点的罐子吧。这就奇怪了，你怎么知道哦这个罐子有斑呢？牛逼！这主播，哇，这个主播他的大脑真的是太发达了啊！欸、他有了 CD， 有 CD 的。快！这个罐子上的斑点其实是油漆的痕迹。哦，是发生在高达屋之后的事情了。都是安内啦。因为哦，某个高冷的小姐哦，你不小心把她打碎了、啊。这个审判官哦，其实是没有什么重要的、啊，他只负责来惊讶而已。他们说出这句话的时候，对面的格朵也使用了嘴炮攻击啊。喷我满身！大秃头应该可以宣布有罪了，是吧？呜，这回好了，问题终于是解决了。嗯，哎，聊天室不要高兴的太早啊，今天要玩到十二点了。没事，你的第二次、第三次、第四次订阅，记得啊，都要给你面前的这个神 Z 子啊，这个 Z 子哦，真的是天天开台啦，有史以来最有心的实况主。那么麻烦你告诉我，他究竟为什么要这么做吧？这个就有一点奇妙了。这正常不是应该是检察官来找的吗？但是毕竟我们是主角啦，身兼律师加检察官这个功能哦，也是很正常的。怎么了？转眼间又摇摆起来了？这个游戏还讲证据，这个游戏讲大声的啊！现在哦，就是我的气势被压制了，没有办法大声，所以他才没有被定罪了。可以增加表情吗？是的，我们已经有找这个 MOD 来帮我增加表情了，但是哦，最近还没有回复啦。啊，大家如果对我的表情图案有什么想法的话，有什么新的想法、哦、可以提供给我啦，我现在是不知道要新增什么图片才好。月夜坊你好，感谢订阅，啾啾啾啾啾啾啾，恭喜你成为我们第460个分母。看来啊，今天冲470没问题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
被害者以前就对被告人的背叛行为深恶痛绝，结果被告自己也以为他自己就是怪盗了。在公杀回来编故事哦，都你的故事欸。根据笔迹鉴定的结果，这一封确实是独岛写的。啊，得到了更新，按下 L 键可以查看详细资料。那么陈部长君，请你开始询问吧。又开始说故事时间了啦，大家来找茬。你真的是我满口屁话，看我一一的揭穿你。我们先看一下恐吓信，恐吓信竟然被更新了，那是一定。一定会有用的。好，我和那一位被害者根本就不相识。好，问他一下。我今天破关马上订阅十个人了，那是不好意思了，再过20分钟我就破关了。特制杯垫跟毛巾有样本可以看吗？毛巾的话我是有照片啊，杯垫我就没有样本了。杯垫大家就当成是惊喜吧，送到你手上我就知道了。今天绝对是可以破这一张的啦。没有，是的，持有动机的人只有被告一个人啊。查错了人，没有，我那个杯垫哦是限量的啦，全球限量哦，就只有5个啦，我一次就把它送出去了，就只有这5个人知道杯垫长怎么样啊，以后可以当做这个传家宝啊，一代一代的传下去了。我们来进一步研究。被害者为什么会认为那个傻逼是怪盗呢？是啦啦，都是这个照片惹的祸。哦，另外一个保安，也就是被告人。哦，开来时间哦，已经很久了，我已经开了3个多小时了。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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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嘣，他还真会唬烂啊！我们一慢慢的戳破他的故事啊。收信人，真的是这么一回事吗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哇，他突然有一个想法了。这一封恐吓信啊，实际上不是寄给他的，绝对有什么地方怪怪的啦。好，你看一下这个背叛行为说的是什么。来看一下杯垫啊，我都不知道我的杯垫长怎样了。哦，我的杯垫哦，长的是一个红红白白的，这个还上面还写着 GZZ 的，不不对，就是长这个样子。但是你不能随便公布啦，这一个哦是我们的机密文件呢。这一纸哦，这一纸现在还没有打算出杯垫啊，这一纸打算出那个模型啊，这一纸不做杯垫这种比较。不符合他身份的事情啊。不过这件事看起来很奇怪啊，为什么连裁判长都可以觉得很奇怪了呢？连裁判长都可以觉得很奇怪的事情，我是绝对很奇怪的啦。
不管怎么说，这件事都不是他堆理出来的。来看看。啊，这里有全新的证言。哎，大家有没有记得他已经是第几杯了？学的是挺像的啊，连他的 BGM 都把他抢走了。来看看最后一句。啊，在他喝到第十七杯的时候，就是游戏要结束的时候了。我已经知道了。来听一下他的推理吧。说起来话可就长了啊，等有机会再说吧。啊，那就这样了。总之再挖一点情报吧，哪还有情报可以挖啊？都问完了。独岛黑兵卫 KB 保安公司以及这个名侦探他们之间并没有什么联系。怎么办呢？看看我们身上有什么道具好了，我们身上有律师徽章、罐子、油漆的痕迹啊，这个罐子的废物。这个恐吓信哦，没啥用，没啥用。啊，看一下这个清单，清单的话，哦。哎呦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就是这个清单啊。赐我清单。哎呦，手抖了一下，按错了啦，不好意思。以防等下宕机。再给他随便妈打一下。没啥用的感觉。好，又喝了一杯。咕噜咕噜。对啊，你现在音质超好。绝对在某个地方哦，有关系啦，跟那个清单哦，绝对有关系啦。再问一下这一句，再问一下这一句。桌子负一 HP。不是寄给他的，不行了，只能穷追猛打了。到底在哪里啊？赐我恐吓信。假如说这个恐吓信是写给他的，那这里面就有一个很大的矛盾啊。
逮起来，逮起来！我就知道里面一定有很大的矛盾。我从一开始我就说，这个东西更新了，绝对是有问题的啦。与恐吓性的内容相矛盾的证据就是。红宝石啊，看一下什么红宝石？红宝石是什么鬼？啊，前几天偷了红宝石，就是这个。那怎么买那个大天使就超过了？我还以为对了，被他的拳头，一定隐藏着什么疑点啦、啊！哎、欸，要重来哦，好扯哦！是我恐吓性。恐吓性，我记得这个红宝石就有鬼啊！看一下这一个清单啊，看一下这个清单，这个清单有问题啦。红宝石，这个内容上面写的是什么？我就觉得有人的左手上好像有很大的一颗宝石啦，怎么办呢？这个宝石。有一点，哎呦，头晕晕的感觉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哎呦，头好晕，好晕啊！啊，一定是实况开太久了、啊，这么优质的实况组哦，哪里找啊？绝对存在着什么疑点啊！恐吓性，得了得了得了！啊，与他相互矛盾的证据哦，就是。整路都是我香香，就是吼。我感觉可以，我感觉应该过了。我看看这边，完全都没有人提到这个宝石的事情，哎，太扯了吧。哎呦，真的不是那个啦！我跟你保证，绝对不是刚刚那个，绝对不是，应该跟清单有关系，跟清单有关系啦！啊！哎呦，外逃啊！哦呦，突然眼前一黑，怎么回事嘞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怎么会这个样子？哦哦哦哦
啊哎啊，这里是这是哪里？怎么裁判长在这里？今天的黑衣不是黑衣，你说的包尸是什么包尸？这么恐吓性啊！怎么可能是个宝石啊？不可能啊！我告诉你哦，一定错啊！我按给你们看，那个新闻报道哦。哦，说嘎说嘎，原来宝石的颜色有问题哦。算了算了，刚才我真的。这名字好可怜。嘿啊，我就说不是那个宝石啦，就是他手上的那颗宝石啦。哎呦，不是哦，我就不是想这样子打他，我是想找到那颗红色的宝石哦。但是这个意思吧，其实他是这个人啊，我已经完全明白了，就是这个人啊。没有啊，这游戏哦，跟不上我的思考啦，思考速度哦差的有点远啦，毕竟是2004年的游戏啦，这也是没办法。难道是？哎呦，你手上怎么红红的嘞？我是从2016年回来的啦，啊，回来玩这个游戏哦，当然游戏还是跟不上我啊。说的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到底是什么真面目？毒牙的真面目到底是什么？接下来就要一决胜负了，没问题。啊！哦哦哟啊啊！嗯啊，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啊，5秒钟之后回来。啊，让我去上个厕所，让我去上个厕所。我们呢，现在去上个厕所啊，马上回来。等一下，我们是一个。他的真面目呢，就是
恐吓犯。啪！我们对了，他就是这么一个恐吓犯的。破完要玩什么？破完有战场女武神啊，有英雄联盟了。你骂他打的是超痛啊！他从不有人伤害自己的人。嗯，他也遭受到了某一个人的威胁了。我们打完这场可以来玩一场，玩一小张的战场女武神看看。都是你了！闭嘴！现在重播啊，是的，现在正在重播 ING。有啊，可是瑞文站在原地不动，他连攻击都没有。啊，你的校友录上是这么写的吧？啊，行为莽撞，常出差错。你们哦，应该都不是这样写的。老师为了顾及你们的面子哦，还是会写个，头脑很好，但却不愿意动脑筋。怕是有人拿狙击过来，他把这个大狙打死。确实是这么个样子。要玩第几代的女武神啊？我也不知道有几代，我就Steam上面买的那个。他是如何看穿他的身份的呢？他是如何看穿他的身份的？这个，我们大家就需要来思考一下了，请大家闭上自己的双眼啊，好好的运转自己的头脑，让我们来想想他到底是怎么看穿他的身份的呢？好，我想到了，我觉得哦，应该是。应该是用了某个东西看到了他的身份，就在那个报纸里面啊，报纸应该是有关系的。报纸，没有啦，那个退去哦，最近有点不稳啊，报纸了呀，我的报纸到底跑去哪里了？新闻报道。看样子哦，我已经猜透了啦。好像他还是算里面的。在座聊天室的各位啊，主角直接热血开嘴，假面怪盗当时并没有消失在死胡同里，而是脱下了服装，变成了保安。原来旁边这个法庭也是有聊天室的啊，2004年哦就已经有这个法庭聊天室制度了。怎么偷看？从来不偷看的啦，我人生三大原则：不谢弗罗德，不开金手指，不偷看攻略了。各位陪伴我这么久的观众哦，一定知道了，我就是哦这么正直的一个好玩家。
开始了，进入了他的第二阶段。哦，他已经是笑得爽得不行了。看来，看样子这一回结果总算出来了啊！这样子就出来了，出来了是吧？真的出来了吗？啊！在大家都以为结果出来的时候，又有人要跳出来凑一卡了。果然了，我身上还是有些道具没用到的啊。配上自己的霸气 BGM， 哎呀，都不用机关枪，都不用机关枪 PDA 了，也不用高潮在线推理了。再忙也要陪你喝一杯咖啡啦。来喝一杯呗。啊，又喝了一杯。有一件事情你到现在都还没有证明到底是什么事情呢？他当时虽然不在仓库，但他也不一定就在杀人现场。动，纳尼？很好啊，那大家都没有杀人犯啊，案件直接无解啊，我们直接让案件无解不就好了吗？好的，快告诉我你的结果吧。让我想一下，无法证明。哎呀，你们果然还是不行啊！现在已经没有办法向他再询问什么证言了，就是这样。哦，这名证人也该回到原先那个法庭了，作为怪盗假面人。Soga，Soga， 原来可以这样子改的、啊。射精，射精！哎、欸，怎么到此为止啦、啊？你可千万不能放弃啊！一案不二审哦，这种基本常识哦，对于聊天室哦，到底懂不懂啊？那么，对于他杀人的指控，同样也不能再起诉了。哦，那我只要改去证明另外一个傻逼没有杀人，不就好了？难道我犯下了错误吗？想不到，都到了这一步，居然就要前功尽弃了。好，不去了。卡卡兰卡玛卡加达嘎达玛啊！056427，你好，感谢订阅，啾啾啾！恭喜你成为我们的分母。就此结束。但是就在这个时候，有一个家伙弹了出来，看样子我已经猜透了。这个问号问号问号配上女生的声音，应该是能讲出这么呛的话，我想也就只有一个人了。
千寻老师登场。就是把人会做。快把头抬起来啊！看我的种种。快看看老师。啊！转头一看，老师近在身边。啊，先呛法官就对了，先呛法官了就可以脱台前了。小学的英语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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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总而言之，既然证人都做出了证言啊，他就回应我们的这个话啦。也就是说，以后大家哦进了法院哦，先不要屁话啦，直接转身就走就对了，这样就不会被询问了。哦，格朵啊，好像是宕机了啊，格朵连线回来了啊，看着真相哦，看着都入迷了。啊，原本格斗这么强硬的态度哦，在看到了真宵之后，弄个软快了。听好了，这是真的是最后的机会了。哦，好的。蹲。咚咚啊！他想说的是，案发当晚他确实不在高陵路，因为有一个重要的案子啊，他无论如何都得抽身前往。哎呦，哎呦，我的鬼鬼啊，我的头怎么那么的痛啊？哦，哎呀，哎哎，刚退血完卡了一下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好，画面回来了。看起来凶手是哦，终于是开始追，终于是开始自爆了。吓啦啦！所有的证据哦，都表明都是那个青年干的。这一个证词也太长了吧？想不到他这一次的证词哦，说的倒是挺通顺的呢。你那是痛，老偏他丢的。哦，所有的调查档案哦，他都已经被他看过了啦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现在我给你一次机会，就这回事啊？怎么扯啊？怎么样？确实是这样啊。好，没有错啊。千寻终于是说出了一句能说的话，要找出这个矛盾哦，并不一定要靠证据啊，靠大声就可以了啦。从他的证词里哦，一定可以发现什么致命的矛盾。这个矛盾哦，还不能用啊，现在只能用威吓了。哎，记住，只有一次机会，什么？只能威吓一次，是不是？你要跟他换吗？我只能威吓一次吗？这么扯的？哈！什么重要的案子？超级空波雷系列。你去哪里？那我就知道了。大举直接利用这一路，
正确。眼前突然一黑，怎么回事？啊啊啊！哎呦，游戏的画面，哎，这是……哦，我看见了真理，看到了时光的洪流。哎呀，嘿，哎，这里是哪里？哎，他怎么在讲话？这是谁啊？新威月。啊，我已经看到了真正的游戏的关键。全部的调查资料他都已经看得是一清二楚了，现在你还想动坏脑筋吗？明白了、啊、还要给我一次的呛死。我做着梦啊，和世界为之转动。啊，他的最后一杯咖啡也已经来了，是第十七杯了，是我最后的一杯啊！你马上就要喝第十八杯了，那边嘴炮，一定有什么致命的矛盾啊。哎呦，哎，不小心按错了啊！哎呦，怎么按到记录了？没有啊，按错了，手滑了一下，按到不小心按到那个按钮了。准备了那张伪造的照片。他的推理在耳边倾诉真相，钥匙卡，哎呀，钥匙卡是什么？钥匙卡啊，钥匙卡，悠悠的钱包内啊，发现了钥匙卡。从这一点也能够推理出来啊。瞎啦！所有的证据哦，都是那个青年所干的。一定哦，有一个是假的啦。有一句话是假的。我们这一次的目的呢，是找出他有到过现场的关键。哦，就是这样呀！你呢？你去哪里？哎呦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突然眼前一黑，今天啊。真的实况时间太久了，感觉头有点痛啊！怎么会这样啊？哎呦，不小心被裁判长给敲醒了，怎么回事？这是哪里啊？我的头啊，怎么这么的痛啊？啊呵啊！怎么回事？这个、要长时间的调理哦，才会好的啦。
怎么在询问你啊？怎么回事啊？现在发生了什么情况啊？头又痛了一下，哎呦，最近哦，头就常常丢着嘞，丢着嘞啊。什么情况呢？哎呦，又是那个锤子，好像有看过那个锤子。也就是说，报警器哦是凶手按下的。哈！你怎么知道他穿着那个衣服呢？我就知道了。什么87？再起来，再起来！这一师傅一次通关了，一次到底不能机。你怎么突然又想多喝一杯了？是不是啊？来喝一杯吧，朋友。能得知这一个情况呢，只有今天出席的各位。到底为什么他会知道这一件事情呢？请在座的诸位哦，再回忆一下啦，在座的诸啊位啊，一定要好好的回忆一下。我们两天前哦，优作说的那句话啦，我这个我是来到了2004年哦，用现代的这个高品质掌机 Game Boy 玩的。这段证词，请大家把它逆转一下。来，让我们大家把这一句证词给逆转一下。难道说，阿不切？重合了，重合了，出现了。地震啊，开始地动啊！这句话怎么好像用过了？用过的台词哦，没有办法用第二次的啦。总算是被完全的戳破了。
就是为了利用一案不二审的原则，为自己制造不在场证明。好，大家最喜欢的优作又出现了啦！喜欢优作的粉丝哦，嗨起来，嗨起来！这个人到底为什么这么想暴露自己的身份啊？他如果都不讲啊，那个人就是怪盗假面人兼杀人犯，你就无敌了、欸、你就是无敌的假面人。这个游戏呢就代表、就是那些，我只能说那些凶手都很喜欢上真人台啦，就是有股奇妙的引力。好了，既然已经真相大白了，被被告人宣读判决无罪。是啊，无罪了。这么霸气的要求，我也真的是第一次看到了。可是我看到没有办法。你怎么有胖子、啊？同日3:35。第四候审室，看得太漂亮了，沉默唐君，千寻老师的粉丝在哪里？啊，一次通关了、哦，我就说今天一定会通关的啦，不好意思啦，我就是一个这么千订阅的高速通关玩家啦。咱们后会无期。为啥他的长辈也会变身哦？因为他如果长辈不变身，大家就看不出来他变身了。他们之间的区分哦，就是由这个长辈的大小来区分的啦。啊，你看这样很明显哦，就能看出他变回来了。对那些模仿罪犯的卑劣的家伙，我是绝对不会原谅的。嘿呀，打破的罐子还是可以拼回来的。嘿呀，你看哦，你看那个罐子还是可以拼回来的、啊。所以哦，还是 relax 一点啦、不，这还用说吗？当然是离婚啊！会死向前方，绝对不会逃避这个事情的。真是让他迷死了啊，这才是真正的体育精神啊，大家要记好啊，想娶到一个老婆靠的就是这种，就是这种招式啊。乌西法，
聊天室到底有没有看到这个游戏的重点啊？重点是这个好不好？重点是他们人与人之间的对话。好，我们的第二章呢，就在这个疯狂的啪啪声之后呢，这个案子就这样子了结了。第二话，失窃的逆转 ，End。就可以来到了第三话，逆转的食谱。没有啊，到时是死点。如何？看来今天哦，我们一天一天一话哦，应该是已经来到了第三话。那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我们按下储存按钮。我们来玩一下另外一款游戏吧。另外一款游戏叫做《瓦鲁基里亚·强纳卡拉控斯》。弄就好了。